大约是主后30年，耶稣基督被钉在十字架上，死了，被埋葬了，第三日从死里复活，并且多次向门徒显现。主耶稣对门徒这样说，我要将我父所应许的降在你们身上，你们要在城里等候，直到你们领受从上头来的能力。五旬节到了，门徒都聚集在一处，忽然从天上有响声下来，好像一阵大风吹过，充满了他们所坐的屋子。又有舌头如火焰显现出来，分开落在他们各人头上，他们就都被圣灵充满，按着圣灵所赐的口才说起别国的话来。那时有虔诚的犹太人从天下各国来，住在耶路撒冷。这声音一响，众人都来聚集，各人听见门徒用众人的乡谈说话，就甚纳闷。弟兄姊妹平安，我是钟牧师。我是圣慧，弟兄姊妹好。圣慧，在旧约圣经里面，哪一卷书令你特别想到圣灵的工作呢？是约珥书。为什么呢？因为在《使徒行传》第二章有这样的记载，当五旬节圣灵降临在众门徒身上的时候，他们有很特殊的表现，其他人不明白是怎样的一回事。使徒彼得引用约珥书里面的一段记载解释这样说，这些是先知约珥讲到圣灵浇灌的预言应验在他们身上的结果。那正是先知约珥他所讲的，神话在末后的日子，我要将我的灵浇灌凡有血气的，你们的儿女要说预言，你们的少年人要见异象，而老年人要作异梦。约珥书确实有关于圣灵的重要信息，而家我们先来介绍一下约珥书在圣经里面的位置。在十二卷小先知书里面，何西亚书排第一，约珥书排第二。钟牧师，这两卷书为什么排列在这么前的呢？何西亚书排第一，因为它对先知书的两个主题，审判和安慰，有比较全面性的讲论。约珥书为什么排第二呢？有些圣经学者认为，是因为先知约珥掌握到其他几卷先知书的要点，并且加以发扬光大。这些学者甚至建议我们先从约珥书得到亮光，先至去读其他的先知书。那即是说，先知约珥应该比其他的先知迟一些做先知啦，否则他怎会知道其他人的看法呢？约珥什么时候做先知有不同的意见，不过一般认为有信息被记录下来的先知里面，约珥的生存年代最早。亦即是说，约珥在主前835年到796年之间做先知。这样他又怎会知道其他先知讲过什么呢？其实不同的先知书之间有相似的内容并不稀奇，因为他们都是由同一位神得到默示，他们亦可能有相同的知识来源，所以不一定需要互相抄袭。钟牧师，我想约珥书既然不提先知生存的年代，可见这些并不重要。是啊，先知书的信息不会受到先知生存年代的影响，神透过每位先知所宣讲的信息对每个时代的人都很重要。约珥书一共有三章经文，第一章第一节是这卷书的引言，第一章第二节到第二十节描写蝗虫之灾，第二章第一节到第十七节描写耶和华的日子，第二章第十八节到第二十七节是神对蝗虫之灾的回应，第二章第二十八节到第三十二节是神对耶和华的日子的回应，第三章第一节到第二十一节预言最后的审判。根据这个大纲，我很清楚见到蝗虫之灾和耶和华的日子是约珥书的两个主题。是，而且这两个主题之间
有好重要嘅关系。乜嘢关系呢？蝗虫之灾系耶和华嘅日子好快来临嘅预兆。换句话说话讲，神好快要惩罚佢哋，所以要先知约珥劝佢哋快啲悔改。耶和华的话临到比土尔的儿子约珥。在引言这里，我们知道作者是约珥，信息的来源是耶和华，不是先知自己想出来的。这位先知约珥到底是什么人呢？有关他的资料很少，我们只知道他的父亲叫比土尔。不过根据约珥书提到的地名，我们可以得到一些线索。我见到的地方名有犹大、耶路撒冷、石安。约珥很可能就是犹太国的人，而且住在耶路撒冷。如果再根据约珥对圣殿的规矩和敬拜的礼仪，有这么丰富的知识，我们还可以猜测他可能是在圣殿传达神话语的先知。约珥这个名有什么意思呢？约珥这个名希伯来文的意思是耶和华是神。可见约珥出生在敬畏神的家庭，我们发现约珥书的中心思想的确就是宣扬耶和华是神，正如神透过先知在约珥书二章二十七节所宣讲的：你们必知道我是在以色列中间，又知道我是耶和华你们的神，在我以外并无别神，我的百姓必永远不自羞愧。圣伟，根据犹大国的历史，约珥做先知的时候，谁是当时的国王呢？是约押斯王，他曾经推行宗教改革，又修理圣殿，社会状况可以说是国泰民安。是啊，可惜犹大人对耶和华的保守和赐福不懂得感恩，反而越来越骄傲，亦越来越偏离神的道，所以神要用蝗虫之灾来警告他们。老年人啊，当听我的话，国中的居民啊，都要侧耳而听。在你们的日子或你们列祖的日子，曾有这样的事么？你们要将这事传与子，子传与孙，孙传与后代。先知预告他要宣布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重要的程度是他们必须一代一代地传下去。那件重大的事情就是蝗虫之灾。剪虫剩下的蝗虫来吃，蝗虫剩下的男子来吃，男子剩下的马扎来吃。有人认为剪虫、蝗虫、男子和马扎代表不同成长阶段的蝗虫。这节经文的意思是大蝗虫未有吃完的，幼虫继续吃，要吃到干干净净为止。亦有人认为约珥是用这种笔法来形容当时的蝗虫之灾，一浪接一浪地来到，令人完全招架不住。蝗虫有几可怕？据讲在1874年有一群蝗虫的数目估计是 12.5 万万亿只，他们飞过的时候会占地198600平方英里，相等于约旦加上伊拉克的总面积。一小群只有5000万只的沙漠蝗虫，一日就可能吃了500个人一年的粮食。先知好像在这实地报道一场很严重的蝗虫之灾。是其他先知书的信息是在事情还未曾发生之前预先宣布出来。而约珥书的信息却是在事情发生的时候12万分火急地宣布出来。约珥的心情一定更加紧张，因为他不但要劝人悔改，还要马上为受苦的同胞指出一条生路。没错，先知要他的同胞见到在蝗虫之灾的背后
神有乜嘢嘅作为。耶和华在他军旅前发声，他的队伍甚大。若以将惊人嘅蝗虫队伍讲成系耶和华嘅军队，表示蝗虫系听从神嘅命令去执行惩罚人嘅任务。天地万物都是神创造的，神当然有权吩咐任何人、事、物去为他效劳。至于蝗虫之灾在当时产生什么影响呢？素祭和奠祭从耶和华的殿中断绝，侍奉耶和华的祭司都悲哀，田荒凉，地悲哀，因为五谷毁坏，新酒干竭，油也缺乏。呢度讲到祭司都悲哀，因为祭司同奠祭都停止晒，仲有田地荒凉，唔能够生产五谷，亦唔能够生长酿酒嘅葡萄同榨油嘅橄榄，咁就影响到日常嘅生活同牲畜嘅喂养。考古学家在巴勒斯坦的废墟发现古代的谷仓，有些大到可以储存整个家族一两年的粮食。当时的谷仓可能都好像这样变成废墟，好凄凉。圣伟，旧约律法规定以色列人要献好几种祭，若以点解特别提到素祭同奠祭呢？因为素祭用嘅系细面同橄榄油，奠祭用嘅系葡萄酒，都取材自农作物。如果嗰啲蝗虫食晒一切嘅农作物，就唔能够献呢两种祭啦。其实其他嘅献祭亦会间接受影响，比如话，他们早晚献的燔祭需要用素祭和奠祭来配合献上，还有神亦规定他们要过一些节期，过节的时候一定要献祭，如果没有献祭即是不知道怎样过节，所以无论是祭司、一般老百姓亦或牲畜都受到蝗灾的影响。尊牧师，神的子民当时到底做了什么坏事令到神咁嬲，要用蝗灾嚟警告佢哋呢？你问得好，我哋一齐嚟揾答案啦。祭司啊，你们当腰束麻布痛哭，侍候祭坛的啊，你们要哀号，侍奉我神的啊，你们要来披上麻布过夜，因为素祭和奠祭从你们神的殿中断绝了。喺呢度，先知再次将矛头指向祭司，要他们痛哭，而且还要他们披上麻布丧服，在圣殿过夜。圣伟，你想这是什么意思？我想祭司早晚看守圣殿，主要是为了替百姓献祭，现在搞到没有祭可献，神要他们通宵祷告，闭门思过，是不是？可以这样说，从神的这项要求，我们推测祭司可能就是带头犯罪的罪魁祸首，比如说他们可能有拜外邦人的偶像，甚至有献婴孩这种不人道的行为。十诫清楚规定，除了耶和华之外不可以有其他神，祭司是传授律法的人，如果明知故犯当然要受到处罚。若以除了要求祭司忏悔之外，还要求什么呢？你们要分定禁食的日子，宣告严肃会，召聚长老和国中的一切居民到耶和华你们神的殿，向耶和华哀求。神还要求祭司举办全国性的严肃会，类似现在的禁食祷告会，从长老到耶路撒冷一切的居民都要到圣殿集体向神认罪哀求，因为他们亦都有拜各式各样的偶像。所以耶和华不是只要求属灵的领袖认罪悔改，他亦要求他们带领大家一
一起向神认罪悔改。在约珥书第一章，先知将蝗虫之灾描写得又生动又仔细。是啊，神要先知约珥仔细描写蝗灾是有目的的。是什么目的呢？神要犹大人看见蝗虫之灾已经够可怕，但是耶和华的日子会更可怕，因为蝗灾只不过是预兆。跟住落嚟，在约珥书第二章，先知就描写耶和华的日子会是怎样的样。你们要在石安吹角，在我圣山吹出大声，国中的居民都要发战，因为耶和华的日子将到，已经临近。那日是黑暗、幽冥、密云、乌黑的日子。这里的石安和圣山都是指耶路撒冷，因为耶路撒冷是建筑在石安山上。圣伟，先知为什么用圣这个字眼来形容石安？因为那里是圣殿的所在地，而圣殿之所以被称为圣，是因为里面安放了代表神同在的约柜。你解释得好啊。先知在这里讲到要在石安吹角，旧约时代的人通常是在危险逼近的时候吹羊角或者吹牛角来发出警告。先知警告犹大人，耶和华的日子就快到了。约珥和西番雅用了完全相同的字眼来形容那个日子，是黑暗、幽冥、密云、乌黑的日子。这一连串词句都很抽象，当时的犹大人是怎样看这个日子的呢？他们将耶和华的日子看成是神审判人的日子。他们认为当那个日子临到某个国家的时候，就是那个国家灭亡的时候。旧约众先知曾经预言以东、亚述、巴比伦、北国以色列、南国犹大等等会受到神的审判，后来他们真的先后灭亡了。不过我发现先知关于耶和华的日子的描写，有些要等到世界末日才会实现。没错，耶和华的日子亦需要从远处来看，因为他亦都指世界末日的审判。周牧师，主的日子是不是亦有类似的意思呢？是的，到了新约时代，耶和华的日子变成主的日子，很清楚地指向主耶稣最后来审判这个世界的日子。在主的日子要来之前，神亦同样给世人很多警告，等大家都有机会悔改。换句话说，到了审判的日子真正来到的时候，就没人可以推卸责任说我不知道，所以我还未准备好。是啊，总而言之，先知约珥提醒我们，为了迎接那个日子，我们首先需要神的恩典，否则到那一日没人能够站得住。然后我们需要真心悔改，祈求神的赦免，神就会有所回应。耶和华就为自己的地发热心，怜恤他的百姓。耶和华应允他的百姓说，我必赐给你们五谷、新酒和油，使你们饱足，我也不再使你们受列国的羞辱。当神的子民愿意按照神的吩咐去为自己的罪恶忧伤痛悔，又禁食祷告的时候，
神就为自己的地发热心，又怜悯自己的百姓。耶和华就好似慈爱的父亲，留意住仔女的一举一动，预备随时随地帮助他们。神仲答应要再赐下五谷、新酒、同油，补偿翻他们因为蝗虫之灾所失去的，而且因为神再度赐福给他们，外邦国家就不再轻视他们了。先知约珥一再强调的五谷、新酒和油是当地人的主要食物，是吗？是啊，迦南地生产大麦、葡萄和橄榄，而且葡萄树和橄榄树通常都种在一起。怎样种法呢？就好像这个画面，葡萄树的树藤攀爬在用石头砌的矮围墙上面，橄榄树种在中间。好特别的种植方法、哦、他们用大麦做饼，用葡萄酿新酒，又用橄榄榨油，这些是食物亦是祭物。所以无论在民生的角度来看，或者在信仰的角度来看，都是很重要的物产，可以用来代表生活上一切的需要。我见到神除了保证要补偿他们的损失之外，还保证他们不再受到列国的羞辱。没错，请你看一下约珥书二章二十六、二十七节，找出那句相同的说话。那句相同的说话是：我的百姓必永远不致羞愧。神这样一再保证，表示非常重要。使徒保罗曾经在罗马书十章十一节里面引用过这项保证。经常说，凡信他的人必不至于羞愧。保罗引用约珥书上的话，指所有信靠耶稣基督的人必不至于羞愧。所以当我们遭遇苦难或者羞辱的时候，我们可以拿着这项保证，知道神一定会帮助我们战胜。至于神对耶和华的日子有什么回应呢？以后我要将我的灵浇灌凡有血气的，你们的儿女要说预言，你们的老年人要作异梦，少年人要见异象。在那些日子，我要将我的灵浇灌我的仆人和侍女，在天上地下我要显出奇事，有血、有火、有烟柱，日头要变为黑暗，月亮要变为血。这都在耶和华大而可畏的日子未到以前。在这段经文里面有三个关于时间的词句，就是以后、那些日子和以前。根据前面查考过的内容，我们知道以后指的是神复兴犹大人之后。那至于是哪个日子以前呢？刚才读的经文指出，是在耶和华的日子未到以前，成为在神复兴他的子民以后，到耶和华的日子来到以前的那些日子，会发生什么事情呢？神要将他的灵浇灌凡有血气的，无论是男、女、老、少，亦无论地位高亦或地位低的仆人、侍女，都包括在内。他们被圣灵浇灌的结果，有些会讲预言，有些会发异梦，还有些会见到异象。在神最初创造万物的时候，神的灵已经与神同工了。神的灵使万物有生命气息。在旧约时代，神的灵还特别降临某些人身上，令他们有能力去完成神托付的任务。我想到摩西、士师时代的士师，还有后来的众先知，都有圣灵的同在。根据先知约珥的描写，似乎越接近耶和华的日子，圣灵的工作就越明显，涉及的对象亦越多。我们亦发现，从先知约珥讲出圣灵浇灌的预言，到他真正应验之间，隔了相当长的时间。是啊，一直到了新约时代，圣灵的工作至比较受人注意。不过
我哋千万唔好误会，以为圣灵喺旧约时代冇做任何工作。其实圣父、圣子同圣灵三位一体嘅神，从创造世界一直到新天新地，都系同荣同工嘅。或者我哋可以讲，喺圣子耶稣基督嚟到世上，解明咗圣灵同信徒之间嘅密切关系之后，人对圣灵嘅认识先至比较清楚。到咗《使徒行传》第二章所记载嘅五旬节，圣灵按照主耶稣基督嘅应许降临之后，先知约珥有关圣灵浇灌嘅预言，就不断应验喺好多教会同好多信徒身上。我谂起使徒彼得、约翰同保罗喺佢哋写俾教会嘅书信里面，都对圣灵嘅工作有深入嘅介绍。先知约珥当时可能只见到圣灵会浇灌喺以色列人身上，而众使徒就进一步见到圣灵亦会浇灌喺归信主耶稣嘅外邦人身上。使徒保罗甚至提醒话，每一位真正信主得救嘅基督徒都应该有圣灵嘅印记，亦都被圣灵充满，并且结出圣灵嘅果子。圣灵会将唔同嘅恩赐赐俾唔同嘅使徒，使佢哋共同建造基督嘅教会。你讲得好啊！先知约珥提到，喺耶和华的日子嚟到之前，除咗有神的灵浇灌之外，在天上地下仲会显出奇特的事情，耶和华的日子大而可畏。这方面的预言虽然现在仲未曾应验，但是将来一定会应验。跟住落嚟，先知有说话安慰那些真心悔改的同胞。到那时候，凡求告耶和华名的就必得救，因为照耶和华所说的，在石安山、耶路撒冷必有逃脱的人，在剩下的人中必有耶和华所召的。先知约珥预言耶和华会回应那些求告他的人，给他们一条生路，使他们不至灭亡。使徒保罗后来在罗马书引用了这句话，犹太人和希利利人并没有分别，因为众人同有一位主，他也厚待一切求告他的人，因为凡求告主名的就必得救。保罗将求告耶和华的名讲成求告主名，他亦将得救的对象从犹太人扩大到所有求告主耶稣的世人，成为旧约时代的人怎样看得救这件事呢？他们认为得救是指犹太人被神拯救，不再受到外邦国家的侵害。新约时代的人又怎样看呢？我们认为得救是指基督徒从撒旦的邪恶权势之下被拯救出来，不再做罪的奴隶。是，所以我们努力去传扬耶稣基督的名，就是希望在耶和华的日子，亦是主的日子还未曾来到之前，有更多的人去求告主的名而得救。在约珥书第三章先至更加仔细讲到最后的审判。到那日，我使犹大和耶路撒冷被掳之人归回的时候，我要聚集万民，带他们下到约沙法谷，在那里施行审判，因为他们将我的百姓，就是我的产业以色列，分散在列国中，又分取我的地土，且为我的百姓念扣，将童子换妓女，卖童女买酒喝。经文讲到神要审判欺压以色列民的列国，因为他们掠夺以色列民，而且将犹大人当作货物买卖来换取地上的享乐。这段经文是约珥书第三章的引言。到那日指的就是到耶和华的日子。当先知约珥说犹大和耶路撒冷被掳之人归回这项预言的时候，犹大还未曾亡国，神就被先知预先见到，他们不单止会被掳走，还会再回归故乡，重建家园。圣伟，后来犹大国的人曾经几多次被掳，几多次回归呢？
根据列王纪下第二十四、二十五章和历代志下第三十六章的记载，犹大人曾经三次被掳去巴比伦。再根据以斯拉记和尼希米记的记载，等到波斯国将巴比伦国灭了之后，犹太人亦曾三次从巴比伦回归故乡。是的，神的子民回归故乡的行动后来还不断继续，神令他们从被掳之地归回故土的神迹，可以同当年神令他们从埃及回到迦南地的神迹比美，成为在约珥书第三章的引言里面提到另外一项重要的预言是什么呢？就是到耶和华的日子，神要在约沙法谷审判万民。万民指的是曾经欺负以色列的国家。约沙法这个名字的意思就是耶和华施行审判。约沙法谷在哪里呢？地图上找不到，它在这里只是象征将来神要进行审判的地方。在约珥书三章十四节里面两次叫它做断定谷。至于欺负神子民的列国，神有一项好不寻常的呼召，当在万民中宣告说，要预备打仗，激动勇士，使一切战士上前来，要将犁头打成刀剑，将镰刀打成戈矛。软弱的要说，我有勇力，四围的列国啊，你们要速速地来，一同聚集。耶和华啊，求你使你的大能者降临。这里讲到神要先知召集列国来打仗，甚至建议他们将平常农耕用的犁头、镰刀等等都打造成武器来应战，还叫那些不会打仗的软弱的人都上阵助长声势。真是奇怪，哪里有人教敌人打仗的呢？你想这意味什么呢？我想这场最后的决战一定是耶和华稳操胜算，为了让对方输得服气，所以多方鼓励他们，他们有什么可以做武器的就尽量用，有什么人能上战场的就尽量上，反正他们怎样都赢不到，是不是？没错，如果我们从这个角度来看历世历代敌挡神的恶势力，就会见到一幅很可笑的画面。在那边是撒旦和他的党羽在这里使出浑身解数要破坏神的工作，这边却是神若无其事地在这里等候撒旦用完所有招数之后束手就擒。我们如果看见这幅画面，就不会被撒旦吓亲了。主耶稣曾经对跟随他的人讲过，在世上你们有苦难，但你们可以放心，我已经胜了世界。撒旦就是世界的王，耶稣在这里告诉我们，撒旦是输家不是赢家，我们不要被他的伎俩所欺到啊。神除了被先知见到以色列的仇敌会受到审判之外，神还被他看见以色列会复兴。到那日，大山都必滴下甜酒，小山都必流出奶，犹大的一切溪流都必水流不息，必有泉源从耶和华的殿里流出来，灌溉十坪谷。到那日就是到耶和华的日子，先知在这里用大山要滴甜酒，小山要流奶子来到形容将来神会怎样赐福给他们。以前的迦南地就是现在的巴勒斯坦，他确实是流奶与蜜之地。不过我见到汲沦溪还是干的，所以犹大溪流都有水流这方面的预言还未曾应验，是不是呢？是，
启示录第二十二章讲俾我哋知，将来喺新耶路撒冷城，不但有充足嘅泉水，喺城内街道嘅中间，仲有一道生命水嘅河，河嘅两边种咗生命树，会结果子，树嘅叶有医治嘅功效。神最初俾人居住嘅伊甸园，一定就系咁美好噶啦。可惜人因为犯罪，被神赶咗出去。不过感谢神，因为耶稣基督嘅救赎，我哋仲有机会翻去。最后喺约珥书三章十九至二十一节里面总结呢卷书，讲到神嘅子民同神嘅仇敌之间有完全唔同嘅结局。埃及必然荒凉，以东变为凄凉的旷野。都因向犹大人所行的强暴，又因在本地流无辜人的血。但犹大必传到永远，耶路撒冷必传到万代。我未曾报复流血的罪，现在我要报复，因为耶和华住在锡安。埃及同以东在犹大国的南边，一直不断侵犯犹大国，所以这两个国家在这里代表一切欺负神子民的人。先知预言他们的最后结局就是完全被消灭，现在去约旦国的南端就会见到以东国的遗迹，真是一个废墟。圣维，你知道以色列国现在的情况吗？以色列这个在世界地图上不起眼的小国，后来就变成了大家注目的焦点。就好像先知所预言的，有越来越多人回去居住。最重要的是，万军之耶和华与他们同在，所以不会有人能够胜过他们的。是啊，我们可以将约珥有关最后审判的预言应用在我们这些新子民的身上。我们可以预期在末日审判的时候，所有敌挡神迫害基督徒的恶势力都会完全被消灭，而信主得救的人就会永远生存，有神的同在和赐福。当约珥做先知的时候，蝗虫之灾非常可怕，神特别用他做预兆，警告神的子民将来耶和华的日子会更可怕。圣维，你想这点对我们有什么教训呢？我想今日很多人将苦难归咎给神，就不会在苦难中得到警告。约珥书的信息帮助我们体会到，所有的灾难无论是战争、瘟疫、饥荒、地震、水灾、旱灾、海啸等等，都只是神给人的警告来的，给人有机会及时悔改，就可以在主的日子来到的时候不用面对更悲惨的结局。没错，约珥所描写的蝗虫之灾是空前绝后的大灾难。在马太福音第二十四章里面，当主耶稣向门徒提到末日的预兆的时候，他亦讲过会有空前绝后的大灾难，所以当时听从先知约珥的人就会准备好自己迎接耶和华的日子。而今日听从主耶稣的人亦会准备好自己迎接主的日子。圣维，根据约珥书的信息，你认为神当时怎样帮助他的子民准备好自己呢？我有些不好意思讲出来，神是用管教的方式，其实这些是神不得已的做法。如果神的子民能够自动自觉地听从神的吩咐，就是最好不过了。可惜他们身在福中不知福，总是被引诱去犯罪作恶，又拜偶像，神就不得不管教他们了。虽然神的子民令他失望，神还是守约施慈爱，不会让他的子民绝望，总是在管教之后令他们绝处逢生。
这个好消息令到我们这些新子民亦深受激励。是啊，在我们经过管教之后，神总是为我们开一条出路。就好像神令以色列奇迹地复国一样，神在我们身上的作为亦会令我们非常惊讶。约珥书还提醒我们，圣灵的浇灌是耶和华的日子，亦是主的日子来到之前必定会发生的事情。圣伟，你想圣灵的浇灌除了做预兆之外，还会有什么重要性呢？我想《使徒行传》一章八节的说话是很好的答案。主耶稣说，但圣灵降临在你们身上，你们就必得着能力，并要在耶路撒冷、犹太全地和撒玛利亚直到地极作我的见证。圣灵降临赐给我们能力到各地去为主做见证，使人信主得救。非常啱，所以我们要把握时间，在主的日子来到之前认真查考圣经，遵行神的话语，并且依靠圣灵的大能去为主做见证。这样当主再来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坦然无惧地见主。到那个时候，我们不但得到永生，还会得到奖赏。是啊，亲爱的弟兄姊妹，等我们一起领受约珥书带给我们的提醒和祝福。再见。